不再一样。他给我的祝福能给你们每一个人，每一个家庭。我最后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，好吧？我们一起低头。我们一起来到神面前。耶稣说神是灵，你们敬拜他要用心灵跟诚实。我们一起用心灵跟诚实来向我们的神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啊，爱我们的神，我们要来感谢你，谢谢你给我们的一切，给我们阳光、空气、雨水、大地，你给我们生命和气息。我们更要谢谢你把耶稣给我们，成为我们的生命的源头，成为我们的拯救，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，谢谢你来到这世界上，给我们带来了我们最渴望在这世界上却得不到的爱，给我们带来了真理的光，让我们知道我们是谁，我知道我们从哪里来到哪里去，知道我们人生最宝贵最有价值的是什么。谢谢你给我们带来了圣灵的大能，让我们借着祷告能够得到你圣灵的帮助，让软弱的有力量，孤单的得安慰，让跌倒的可以站起来。主，谢谢主，我要一千次一万次的感谢你，谢谢你拯救了我和我的全家。主啊，我也谢谢你，我们在座很多的人，很多的家庭都已经是你的儿女，你的孩子，领受了你的爱和恩典。我也特别把在座的每一位，特别是今天来的原来还不认识神的这些朋友们，我交到天父的手中。我现在愿意奉耶稣的名问我们在座的每一位朋友，我知道神把你招到这里来，绝不会让你空手而归，他一定会让你带着他的祝福回去，带着他的爱回去，带着他的光回去，带着他灵里面的那个伟大的力量回去，让你的心灵有力量，心灵有光。所以我现在愿意奉耶稣的名问你们在座的每一位，如果你们现在心里有一个感动，愿意到耶稣这里来，愿意打开心灵之门，接受耶稣的爱，接受耶稣的光，接受耶稣赐给你的力量，你今天就可以来到他面前领受他给你的祝福，这一生最美的祝福。如果你愿意，我请你举起手来，我为你祷告，为你祝福，好不好？现在就请你们举下就放下。感谢主，感谢主，感谢主，举下就放下。感谢主，感谢主，我都看见。还有没有？感谢主，我看见。还有没有？你们知道，当你心里有感动的时候，那不是出自你自己，那是神的爱临到了你，那是神在呼唤你。当你还不认识他的时候，其实他已经认识你。你心灵深处的饥渴，心灵深处的孤单，你的盼望，你的烦恼，你的一切需要，他都知道，因为他是灵。如果此时此刻你心里真的有这个感动，是神在呼唤你，你就顺着这个呼唤回应说，我的神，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，我愿意，我愿意，好不好？如果有感动的请你们举手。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除了刚才那些举手的还有没有？有的话就请举手，好，因为神其实知道你，神愿意祝福你，愿意拉住你的手走你人生的每一步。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感谢主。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我知道我们每个人其实都需要神。一开始我就讲，你原来不知道，你以为没有神，但是耶稣来到了你的面前，他为你而生，他来到了人间，他今天晚上站在你面前说，我爱你，你信吗？我有能力爱你，你信吗？你如果心里有感动说我信，我最后再问一遍，我请这样的朋友请你举起手来，好不好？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好，感谢主。我们一起祷告，请刚才所有举手的，或者你虽然没有举手，但是你心里有感动，你心里的手已经举起来了，你都跟着我做下面一个简短祷告。我说一句，你心里默默的跟我重复一句。我在天上的父啊，爱我的神，我今天来到你面前，
打开我的心灵之门，接纳你进入我的里面。我需要你，我知道我是一个罪人，我是个有限的人，是个有死的人，但你是我的救主，是我的生命之主。你的爱永远不会离开我，你的光永远不会离开我，你的灵永远住在我里面。我是你的儿女，你做我天上的父，你的恩典永远不离开我和我的全家，直到万代。我这样简短祷告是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好不好？凡是你做了这么个祷告的，你就相信神已经认识你，你已经认识他，灵里的相通。以后你可以奉耶稣的名回家去祷告。第一件事哈，你遇到任何难处，有任何需要，你可以悄悄的啊，不一定出声，你就跟神祷告，神呢。但是最后我就注意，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你别奉自己的名哈，奉自己的名神不认识你，奉耶稣的名，啊，奉谁的名很重要。如果我现在是奉美国总统奥巴马的名站在这儿，日内瓦的市长应该坐下边儿。但是我奉耶稣的名就好了，牧师师母坐这儿就行了。所以你奉谁的名很重要，奉耶稣的名祷告，神必然垂听，这是耶稣说的。第二，开始读圣经。如果你没有圣经，一会儿教会他们有安排会给你圣经，啊，回去读圣经。先建议你们先读新约前四篇，就是记载耶稣生平的四福音书，然后你再读整本圣经。第三件事就是你去跟弟兄姐妹们，跟那个其他的基督徒有教会团契的生活，因为神的爱是借着我们人与人的爱表达出来的。你说爱神，你就一定会爱你的弟兄姐妹朋友们。所以这三件事哈，读圣经、祷告、这个参加教会生活，你就是个有信仰的人，神一定会祝福你。你一年以后你会大吃一惊，哦，你说我这一年怎么完全不一样，这么多的祝福临到我，好多出人意料的事儿，事半功倍的事儿发生在你身上，你的一切都不在工作、学习、家庭、事业，这个儿女、朋友之间，好多事都不一样，因为神在冥冥之中祝福你，因为你是他的孩子。好，所以我们下面好不好，我们一起起立，我们一起起立站起来，我们唱回应的诗歌，这一生最美的祝福。这个特别是今天啊，你们那些刚才跟着我一起做了祷告的那些人，这歌是唱给你们的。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认识他，你已经认识他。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信靠他，你完全可以信靠他啊，从今天开始直到永远，好不好？我们给他，我们只唱副歌就好了，只唱这个副歌，给一个调就好了。我们一起来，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，就是能认识主耶稣。这一生最美的祝福，所以在唱的时候，我邀请刚才所有那些举手，或者你虽然没有举手，但是你跟我一起做了祷告的，我邀请你们到前面来，我为你们祝福，啊，我奉耶稣的名祝福你们，希望你们带着这个祝福回去，回到你的家中，回到你的人生的道路上，好不好？在唱的时候，我就请你们到前面来，好。这一生最美的，请你们刚才那些举手的到前面来，我知道有很多来领受。你们到前面来，你们先到前面来，好不好？还有很多，今天到前面来，就是能信靠主耶稣，请你们快点。那个教会平安的先生，我先到前面来。好，神爱你。
唱一遍的时候，你们就出来，因为这祝福是给你的，你自己要到他面前来领受。当年那个蔡太太抱着我喊，今天没人抱你，到前面来，到耶稣面前来领受祝福，好不好？我们在唱遍的时候有感动就出来，不要错过这个机会，因为我要祝福你们。再唱一遍好不好？你们就顺着感动往前走。还有吧，这一生最美的祝福，感谢主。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往前，你们往前面走一走。奉你儿子耶稣基督的名，我要祝福这些走出来的，他们成了你的孩子，成了你的儿女，今天他们跨出了人生这信心的一步，最关键的一步，从短暂跨入永恒，出黑暗入光明，出死入生，这是你爱的吸引，是你大能的托住。主，我把他们恭敬交在你的手中。有个别的还没有走出来，但是他们已经打开了心灵之门，已经向你祷告，你也纪念他们，因为他们的心已经归向你，让他们心里相信，口里承认，就必得救。主，我把他们交在你的手中，求你搀拉着他们的手走人生的每一步，不管是各个方面，你都要祝福他们，他们的学习，他们的工作事业，他们的身体，他们的恋爱婚姻家庭，他们的后代，我都交在你的手中。我请你一一的加上祝福，恩待他们，在他们软弱的时候，你要赐给他们力量，当他们孤单的时候，你要做他们最最知心的朋友，当他们有伤痛的时候，你亲自来安慰他们，当他们跌倒，你把他们扶起来，当他们走不动，你背着他们向前走。主，你是他们的主，你说过你所爱的人你会爱他们到底，特别是我求你，当他们奉耶稣的名向你祷告的时候，求你听他们的祷告，满足他们的需要，让周围的人看见以后都把荣耀归给你，我们在天上的父。我这样的祷告祝福交托都是奉耶稣基督的名。阿门。好不好？那个前面出来的这些弟兄姐妹们要从哪个门啊，你们呢从这个门出去，在唱诗的时候跟他们要圣经，跟教会要这个东西，好不好？他们可以帮你们祷告，你们不要回到座位上去，就直接从那边出去就好了。我们大家再唱一遍哈，这一生最美的就是能认识主耶稣，明天一大早就要飞去慕尼黑，在那边休息
休息一天之后，礼拜五开始又有连续三天的聚会，所以说他这样子老远的从美国过来，已经在苏黎世、伯尔尼，然后日内瓦，在瑞士三个大城市都有举办会，实在是非常的谢谢他这么辛苦的过来，要倒时差还跟我们讲了，会分享了他自己的生命。那我们呢做了一个问卷，我们希望说大家能够填一下，就是我们希望可以知道说你们对这次讲座的回应，然后你们有没有什么样子的意见，让我们可以下次办得更好。所以我请招待来发一下这个问卷，请招待发一下问卷。请你们就是很简单的填一下，花个几分钟的时间填一下，然后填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在外面有一些简单的点心，也请大家能够留步一起来享用。那这个填完之后就可以交给我们的招待的人员。那我们希望能够更多的跟你们能够有联络，以后如果我们有聚会的话，特别是很快的在圣诞节，我们有。